227的庆声。迄天的天色普普，早起就打蒙雾。那日找讲，今仔日不宜出门，毋过会使远游，离开台湾愈远愈好。要暗仔时，天边红月红月，看袂出是血色，也是希望。大稻埕的泥网拄倒起来，熊熊人声喊话，庆声了后，树仔顶的赤鸟啊，觅伫土空的鸟鼠，毋知愤怒也是着生惊。乌白吼，乌白撞，一起公卖局门口埕，鸟仔长，鸟鼠仔大，敢会堪得较济的惊吓？简单额头点点听，天后红雨也庆声。